你知道作为复联顶尖战力的幻视，为什么会在复联3里沦为了工具人吗？在电影《复联3》里，幻视刚登场没多久，就被灭霸手下的王任将军偷袭，受了重伤。虽然这样的伤势并不能危及幻视的生命，但这也导致作为复联顶尖战力之一的幻视，在复联3里彻底丧失了战斗力，沦为了一个工具人。直到电影的最后，不仅死在了他心爱的女人绯红女巫的手上，还被灭霸利用时间宝石复活之后，再一次被杀。其实，在幻视的设定中，他的实力是复联里顶尖的存在，拥有着仅次于雷神的实力设定。他有着号称最强防御的震惊之躯，同时头上还有着一颗无限宝石。这样的身体条件可以说是漫威电影宇宙里顶尖的存在。毕竟，幻视在复联2里登场时，就举起了众人都无法举起的雷神之锤，并在后来面对反派奥创时，幻视一出手就隔离了奥创和网络的连接。也因为幻视的这一行为，复联才能够彻底的将奥创打败。后来到了电影《美队3》的内战里，则是进一步展现了幻视的强大。当幻视在与鹰眼的短暂较量中，